我明仔才开始，包括着国家公园、国家风景区、甲一挂户外景点、甲美术馆、博物馆，啊，佮有即九个人以下，而且国民旅游团拢会当有条件会套房。啊，毋过即马全台湾今年即朋友有条件开放讲会当伫餐厅内底食饭，有哪互其他的旅游业者在烦恼讲，安尼到底小可解放了后，大家要食饭要哪解决的？即卖疫情豆豆转好，紧张的心情也有小可放凉。从十三开始，包括国家公园、国家风景区等等的户外景点、甲美术馆、博物馆，还有九个人以下的国民旅游团，拢有条件来放凉。有旅游业者就推出全台湾各地饭店独家优待活动，上少只要原价两折，就会当去住暝。另外，亲像一天来回行程、露营、甲森林娱乐区的门票，嘛有济济民众咧探问。豪华露营最受欢迎的大概是三到四人的方案，那推断大概是暑假。加上许多家长希望带着小孩子出门放风，亲近大自然，又可以符合防疫的规定。饭店住宿券的商品，由于它不限日期，没有使用就可以退改的优势，所以也让消费者对于这样的商品更加的青睐。目前全台湾敢若平湖是有条件开放，会当伫个餐厅内底食饭。若本岛的地方政府是都无要开放。有业者就讲，组团出去了后包顿去食，毋是问题。毋过车顶若是超过两个人，甲嘴暗摕落来食物件，就会违规。另外，游乐园内底的餐厅也是遵照规范禁止伫个内底食，所以被解封了后，旅行业者要安怎解决旅客食饭的问题，也是一大难题。景点要安排户外景点。然后用餐你就还要跟当地的风景区去取得好的协调，就像我们跟和平岛有联系，那他们已经有规划了户外的用餐区，外带的部分其实园区也会规划户外的指定用餐区，让游客可以安心的用餐，遵从 CDC 的相关规范来保持安全距离、梅花座等等，这些都是我们会去做执行的。旅行业者希望政府会当协助解决旅客食饭的问题。针对这点，疫情指挥中心表示，接下来会做相关的讨论，来解决国民旅游团用餐无够利便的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